妈妈，你在做什么？妈妈在切肉肉，我们做水煮肉片，等一下吃饭饭嘎。妈，吃饭喽！这个不买的。妈，我们这个怕是超豪华版的水煮肉片了，超激动的人。是的，这个放不错，挺实在的。放了好多。妈，这里还有粉丝啊！吃丸子跟叔叔。好，好好吃饭嘎，吃蔬菜。妈妈，帮我摘。好，妈妈摘完这个嘎。你看。我要摘。好，我抱你来。加油！哎呀！哎呀！好，再这一个。悠悠，你在偷吃嘎？搞错啊？不错。把妈妈接住啊！妈妈，爷爷玩棒带，谢谢我。好呢，谢谢你嘎。来，过。我玩玩玩。妈妈，快点跑。好，看着路嘎，有草草。妈妈，不要吃完了。好，妈妈当你做你不拿那个，多稳哦。妈妈，我也还有吃呢。好，我去拿给你。妈妈，我有问你。好。好好说，谢谢你嘎。然后这个不啦。好，谢谢你啊。那个不啦？不啦。
这个肉。这个呢，哦，香香香香好吃啊。是的，那种水果的清香，肉就显得一点都不腻，嘎。你吃汤，汤好吃不住啊？不想吃辣辣汤。妈妈吃嘎，我妈妈要给你不辣辣汤汤，妈妈要辣汤汤嘎，哦，爽口了。一点都不腻嘎。白香果。白香果是肉肉的噻。你的汤汤是不辣的嘎。这个汤喝着才舒服嘎。我们林姐。好，你吃不辣的嘎。我们林姐。妈妈你在干嘛？妈妈在接水，去淘米，明天给你做好吃的，好不好？好的，做好的。做甜白酒，好不好？好嘛。走。做小甜白酒吗？对，是的了。好，妈妈水倒掉。对，非常棒。爷爷是叔叔，这种就要客气的。好，来，就要客气。好的，客气。好，做水弄那个了。爸爸妈妈来吃甜白酒。你的桂花呀，跟玫瑰呀，还甜那个。这回捂得很好，汤汤也多。爸爸妈妈，爸爸快起来吃。来吹啥子？分段。搞吃。搞子。我们云南这种红玫瑰还挺香的嘎。就是有一股那种奶香味。妈妈要了。好，妈妈甜你一点。爸爸我再甜你一点嘛。喏。好，你吃完妈妈再甜你嘎。想吃掉了。妈妈快点快。好。看着路嘎。走。妈妈。我也还有事。好，一下我们去这个。好嘞。奶鸡爪爪，我们买回来了。给啥？我奶奶看鸡爪爪嘎。奶奶瞧。哎呦，大鸡爪。大鸡爪。走，我们去做泡鸡爪子。哎，带你妈去做。
妈妈在煮，还有一个鸡爪爪呢。好，肚肚流出来了。对，小肚肚露出来。妈妈鸡爪爪好玩。好了，妈妈还做的你不拿呢。喏，你看你都不拿呢。妈妈等你啊。好，走。吃鸡脚。好，我们吃鸡脚。走。奶奶吃鸡脚了。妈，快点来吃啊！这种就是，以前我们小时候吃那种老式泡鸡脚嘛。他做的多啊。我奶奶都是很中意煮的。是吗？小时候我们最爱吃泡鸡脚。好吃。爷可是最爱吃鸡脚了。你看，你看那光光的小鼻哈。都没有肉拉了。真那个好呢。还看那王真呢。吃给我的呢。好。这种把酱水包在中间吃的洋芋，你吃过吗？我们叫它荷包洋芋。云南人的酱水当然少不了折耳根，大叶的折耳根口感更佳。折耳根去除须根，清洗干净。叶切成小段，放入切好的香菜和葱，放入蒜末、小米辣，加入适量的盐、鸡精、花椒面、蚝油、五吉鲜，再加入适量的醋，搅拌均匀，一碗云南味道的蘸水就做好了。选择个头均匀的红皮洋芋，削去外皮，这样大小均匀的洋芋更佳。竖切成4毫米左右的薄片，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。切好之后放入盐，抓匀腌制5分钟。腌出水分后，加入清水浸泡10分钟。泡到弯曲不断即可。清洗2次，去掉盐分。3成油温下锅，用中小火，炸至微微冒泡后捞出。改成大火，将油温升至8成后，下洋芋复炸至起泡。
应该没有云南人能抵挡住这盘薄荷炸排骨的诱惑。薄荷要选最嫩的尖尖，老叶可不行。清水冲洗2遍，将灰尘都带走。一定要把水分沥干，不然下锅就会溅油。将排骨剁成小段，这样更容易入味。将面粉揉搓，再倒入清水淘洗干净。沥干水分。排骨倒入盆中，加葱姜水去腥，加入食盐、胡椒粉、草果粉、花椒粉，再加入适量淀粉、味极鲜、细辣椒粉，放入蛋清、料酒，抓拌均匀。最后放入菜籽油，锁住水分，这样排骨会变得又嫩又香。让排骨静静腌制，我们看看大理的美景。7成油温下锅，用中小火炸至，记得翻动，让每一面都金黄酥脆。捞出排骨，等待复炸。下入薄荷、干辣椒、姜蒜，加入排骨复炸。1分钟后捞出，这样一份外酥里嫩、带着薄荷香气的炸排骨就做好了。酥脆是表象，清凉是陷阱，最后留在舌尖的是整个云南的夏天。
很多人都爱吃的茄盒，你会做吗？做茄盒要选表皮发亮、捏着硬实的嫩茄，这样的茄子肉厚籽少，经得起油炸的考验。新摘的茄子要在清水中打几个滚，洗去泥土，却保留那层珍贵的蜡质。取3分肥、7分瘦的肉末，放入食盐、淀粉、草果粉、胡椒粉、蛋黄、味极鲜、葱花姜末，甚至一个翻站搅拌，肉馅渐渐泛起绵密的光泽。茄子斜刀切入，2刀1段，展开的茄夹要像小只的蝴蝶般匀称。捏起一片茄夹，挑起饱满的肉馅，馅肉落入茄夹的瞬间，指尖轻轻一捏，让肉馅与茄肉严丝合缝。半碗淀粉，半碗面粉，加入蛋清、冰水、菜籽油、食盐，这就是面糊。搅拌成酸奶状，便可放入茄盒。茄盒在面糊里一滚，均匀地裹上薄纱。油温6成热下锅，让茄盒在油浪中自由翻腾。当表皮泛起琥珀色，那滋滋的声响就是最美味的信号。翻面的节奏最显功力，待底面炸至显黄，筷子轻巧一拨，茄盒在油面上优雅地浮上。出炸后的茄盒需要小憩一会儿，将油温升至8成热。回锅的瞬间，金色的泡沫如糖和沸一般下去，爆发出更激烈的声响。刚出锅的茄盒，咬下去能听见咔嚓的脆响。外层的酥壳，绵软的茄肉，多汁的馅料，3重口感在唇齿间交融。当季新鲜的玉花遇上软糯的茄子，再配上香浓的肉末，蒸出这道层次丰富的农家风味。水盆中加入适量的盐，搅拌均匀。取当天现采的嫩玉花，撕去麻色的外皮和蕊心，只留最柔嫩的花枝。拆成小段，放入盐水中浸泡。捞出玉花沥水，籽切开3段后，切成条状备用。热锅中放入猪油，将剁好的猪肉末下锅炒出油脂的芬芳，下入切好的蒜片，炒出蒜香味，倒入沥干水分的玉花，继续翻炒。玉花炒软后，放入茄条翻炒，加入食盐、鸡精、味极鲜，炒入味，加上小米辣，让味道层层相叠。盛入蒸碗，蒸汽将成为最神奇的调味师。1个小时的等待，让3种食材完成风味的交融。来上一撮葱花，将所有的鲜香融会贯通。玉花肉末蒸茄子，不仅记录着植物与人类的默契，更延续着中国厨房里永恒的主题，让平凡的食材焕发出惊艳时光的滋味。妈妈，这是什么呀？这是木薯，妈妈用木薯给你做好吃的，好不好？做什么好吃的？我们做珍珠奶茶，好不好？好的，我最喜欢了。
是珍珠奶茶，不是蜘蛛奶茶。啊，奶茶，是珍珠奶茶。来，姐姐的吸管，拿吸管。好美，是珍珠。好吃吗？哇，我今天做了热了，下次我们再做凉。干杯！妈妈会再做肉酒吗？对，妈妈回去给你做红烧牛肉，好不好？嗯，你爱吃肉肉吗？爱吃肉的。你要多吃肉肉才能长高高哦。好。哈，这个是香菜。香菜我可以吃的。小老鼠上灯台，偷偷吃，小布雷，喵喵喵，它来了，我滚下来。小老鼠摔下来啦。
那你走路要小心哦。你想吗？哦，我把你先不是电视里头那红烧牛肉面，你倒了说。打了吗？要广告你吃到好吃，吃起来那么那种好吃。这个才正宗啊！嘎嘎。哇！走，吃句面面。好，出去。这个牛肉才香看嘛。